先让你得意几天，这仇我记下了。欲取天下，当在此时，时机已到，今日起兵。此地容不下你，妨碍我的人都得死。伯爵，让你失望了。今日之举不过全计，韬光养晦，再夺天时，我们该算算旧账了。我欲问鼎天下，试问谁与争锋？昨日之仇如芒在背，今天你可别怪我。是谁走漏了风声？权宜之计不及一时，君子报仇十年不晚。吾为王者，何居人下？顺应天时，随我举事。一川之地，岂容二虎？你只是我的绊脚石罢了，非吾不能，天亡我也。避其锋芒，权且忍让，备兵驯马，以待战机。金陵岂是池中之物？千载一时，鼎足而立，爱命不尊，死有余辜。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。伯曰，我已无力回天，欲扬先抑，后积待发。卧薪尝胆之计，未尝不可。自立称功，披星斩旧。哼哼，我才是最终的赢家。道不同，不相谋。你恐怕只能是我的敌人。苍天不公，吾岂有转机？